Hello， 大家好，这是一位承包了多个亚洲第一头衔的优雅绅士，亚洲第一美男，亚洲第一位劳力士代言人，亚洲第一位登上奥斯卡颁奖台的华人男演员，亚洲第一位且唯一一位两获百老汇奥比奖演员，亚洲第一位且唯一一位两获金球奖提名演员。在影视业百花齐放的80年代，他火遍全球，是当之无愧的亚洲周草。他的演技和成就让他成为了时代的华人之光，而他的才情和人品让他在退隐十几年后依然再度翻红。虽然人不在江湖，但江湖上却一直有他的传说。网友说，这是一张祖上八辈子都没有耕过田的脸，贵气逼人。金庸说，潘安怎样英俊谁也没见过，想来他应该要长得像尊龙才名不虚传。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位在影视中的特别存在，无限接近于完美，惊艳了西方世界的著名好莱坞华裔演员尊龙。每当我们从荧幕上看到尊龙，总会被他身上高贵清冷的气质所吸引，于是我们都想当然地认为他出身贵族，衣食无忧，但现实却恰恰相反。1952年，在香港的一个小巷子里，一位上海小姐捡到放在篮筐里赤条条的婴儿，而这未着寸缕的婴儿就是尊龙。这位上海小姐没有结婚，终日靠领养孩子赚取政府补贴，性情无常，被收养的生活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顺利。尊龙一边惧怕养母的脾气，一边担心随时可能会再次发生的抛弃。据尊龙后来的回忆，在某个寻常日子，养母将他带到了车站便转身离去。敏感的尊龙察觉到养母的意图，但他不说话，就只是静静地望着。最后养母又走了回来，牵着他的手回家。后面的日子还是重复着挨饿和打骂。直到十岁那年，养母和邻居看尊龙长得还不错，并且喜欢动来动去，就将他送到春秋戏剧社学京剧，拜京剧刀马旦粉菊花为师。自此，尊龙开始自力更生的日子。剧团的生活里，让尊龙无暇应付的不仅仅是高强度的训练，同时还有身边小伙伴的打骂和排挤。因为长相轮廓接近外国人，无父无母且无名无姓，同伴们高兴了会喊他一声 Johnny。气不顺欺负他的时候就会喊他野孩子。尊龙整个童年时光遭受到最多的竟是殴打、排挤、辱骂。这样的经历让尊龙性格变得极为敏感和不轻易相信他人。幸运的是，命运到底还有一丝怜惜。1969年，17岁的尊龙被一个美国家庭看中，决定资助他前往美国发展。而在这之前，尊龙拒绝了由邵氏公司开出的10年5升合约。当时年轻的他并不想要留在香港做一名武打替身，而前往美国发展给尊龙带来的第一个改变就是他拥有了自己的第一个名字吴国良。初到美国，尊龙一句英语都不会，带着一个行李箱就来到了洛杉矶。为了付学费，他不得不去迪士尼乐园售卖薄荷水和玉米煎饼。此外，他还做过洗碗工、厨师等工作。70年代中期，他考入了华裔入学率极低、位于帕萨迪纳的美国戏剧学院。对于一个从18岁之前从没有上过学的人来说，在异国靠自己的坚持和努力成功上岸，这是一般人都难以企及的高度。很快，尊龙也加入了当时著名的美国亚裔剧团东西方艺术剧院，成为了剧院的常规演员。在戏剧学院毕业后，尊龙给自己定下5年征服好莱坞的目标，他开始接演一些跑龙套的小角色。1976年，电影《金刚传奇重生》恰巧需要一个中国厨师，借着这个角色，24岁的尊龙正式出道。这之后，他便一直在各种电影、电视剧中饰演一些没有对白的小角色，时不时也会配合剧院演出舞台剧。他没想到的是，在自己规划的5年时间里，他当过服务员、模特，参演了一些电视剧，给好莱坞的亚洲电影配音。
但都不是他梦想成为的那种好莱坞演员。一身技艺却没有发挥的空间，在异国为生存而忙碌的窘境让他进入到绝望的想要自杀的阶段。尊龙说，在发现自我的过程中，我丧失了方向，对好莱坞失望。失望的理由是我连电影配角都得不到，没有任何机会，任何方面都显得毫无希望。转机发生在1980年，他在剧院的前主管 Marco 严嵩信给他发来一个剧本，并说道，这是你的部分。而他所发来的剧本正是华人剧作家黄哲伦所创作的 FOB， 可译为新移民或初来乍到。 FOB 的剧情几乎可以说是为尊龙量身定制的，不仅仅因为他自己的确是初来乍到，更因为黄哲伦的此番创作试图融合东西方文化元素，而这位自小受东方戏剧熏陶，青年又在西方戏剧沉浸的尊龙完美做到了这一点。他出场之后，在一张桌前一跃而上，以一种讽刺性的西式尖锐模仿中国神话中的角色。此剧演出后便一举夺得了美国戏剧节最高奖项奥比奖，尊龙也成为了首位拿下此奖项的华人。1981年，两人再次合作一部为尊龙量身打造的舞台剧《铁路与舞蹈》，其中尊龙包揽编舞、导演、策划、作曲。该剧成功入选纽约莎士比亚节庆祝节目，再次斩获奥比奖最佳男主角奖。也正是在这个时候，尊龙给自己改名，因自小孤儿心境，去了美国便将自己的英文姓氏取为 Long， 全名中龙，于是他就根据发音给自己取名尊龙。凭借在戏剧界的出色发挥，好莱坞导演和经纪人开始注意起这位英俊的华人演员，其中包括了尊龙的第二位人生伯乐，著名的好莱坞华裔经纪人黄玉美。1984年，在黄玉美的引荐下，32岁的尊龙得以在好莱坞电影《冰人40000年》中担任重要角色，在里面饰演一个完全不会说话，只能靠肢体语言来表演的原始人。最初这个需要扮丑的角色一直未敲定合适人选，尊龙主动请缨，在面试现场脱光衣服扮作野人嘶吼，这才让导演最终敲定了他。在这个没有一句台词，仅靠着肢体语言的角色里，尊龙不仅展现了他在京剧训练中所习得的形体和声乐技能，更是展现出一个原始人从40000年前突然来到现代摩登世界的心理错位感。而对于这个来之不易的角色，他显得十分珍惜，即使是每天早上都需要经历3个小时的特效改造，他还是兴奋地说，这不算恼人的事情，也为自己的精神能够克服所有困难而感到兴奋。此时距离尊龙首次获得荧幕角色已经过去了漫长的8年，8年厚积薄发的努力终于在这一次让好莱坞承认了他。1985年，尊龙接拍奥斯卡导演麦克西米诺执导的电影《龙年》，出演黑帮老大乔伊泰。虽然只是作为配角，但西装革履的他一出场便征服了好莱坞，野心勃勃但又风度翩翩，让不少西方人拍手叫绝。媒体称他为有史以来最帅的黑帮老大，风头一度盖过主角米基洛克。凭借该片，尊龙提名第43届美国电影电视金球奖最佳电影男配角奖，成为华裔演员中首获殊荣第一人。当真世上没有白走的路，当初尊龙因为混血长相在香港而被欺辱，远赴美国又因亚裔身份难以出头，这些经历中曾有的难堪都随着乔伊泰这个角色而被化解。正是有这些经历相互结合，才成就了尊龙在片中完美的演绎。1987年，尊龙接演澳洲电影《龙在天涯》，片中他主演一位来自巴厘岛的舞者，搭档澳大利亚国宝级影后温迪修斯，演绎一部在度假中短暂相遇且相爱的露水情缘。值得一提的是，尊龙在片中与白人女主恋爱，首次打破了好莱坞对黄种亚裔演员的限制。许多人会说，尊龙的作品加起来还不超过20部，又如何能够证明他的演技呢？但这其实只是因为在尊龙的艺术世界里，他从不追求数量，只关心质量。出于对艺术的要求，他谨慎选择剧本，而又因为多年的沉淀，让他在出演《末代皇帝》之后便一战封神。《末代皇帝》于1986年由意大利、英国、中国三方合拍，最早上映于全球22个国家，一经上映便享誉全球。1988年横扫第60届奥斯卡，9提9中，斩获最佳影片、最佳导演、最佳原创音乐等大奖，轰动世界影坛。这是第一部在世界范围内产生影响的中国题材电影，在世界影史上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
创下了上世纪八十年代全球总票房过亿美元的耀眼成绩。当年中国政府也非常重视且支持这部电影，除了由邓小平同志亲批进入故宫拍摄，还给剧组拨了19000名群演，甚至调遣2000名军人。剧中出现的喇嘛也都是货真价实的大师。另外，这部电影1987年在法国巴黎首映时，当年的主席李先念、法国总理希拉克都亲自到现场观看，各大报纸连日发表文章及大幅剧照介绍末代皇帝，评论界对影片的艺术造诣都一致给予了较高的评价。而抛开这部电影强大的阵容与制作背景，让故事走进人心的还是离不开主角们的演绎。导演贝托鲁奇本人曾说，要是我对溥仪没有同情，我就不会拍这部电影。而自带贵气、眼神中带着哀伤的尊龙，勾着身子诠释了溥仪面对命运的挣扎、落寞与无奈。甚至有人说，溥仪哪里值得这么多的同情，是尊龙演得太好了。无数人为尊龙这张俊美儒雅的东方面孔而倾倒，形容尊龙的眼里自带一种令人心疼的破碎感。这张脸让一切悲剧变得可解释、可共情、可唏嘘，令人过目难忘。尊龙凭借本片提名美国金球奖剧情组最佳男主角，成为第一位且唯一一位两获金球奖提名的华裔演员，之后更与女主角陈冲成为了首对以颁奖人身份登上奥斯卡的华裔影星，成为了华人演艺界当之无愧的无冕之王。就此，尊龙一跃成为超级巨星，所有的机会和荣誉都蜂拥而至。1988年凭借《辉煌时代》提名了第四届独立精神奖最佳男配角奖。1988年以130万美金的代言费接下三得利威士忌广告，打破日本代言费记录。1989年获台湾金马奖颁赠一座金马特别奖，以表彰尊龙为华人在国际影坛争光。1989年被电影杂志评为1989年世界十大影星之首，誉为亚洲第一美男。1990年入选美国人物杂志世界上最成功和最美丽的50位名人。走到这一步，尊龙已名副其实地成为了那个时代的华人之光，西方最具影响力的华人之一。他以自身的演技实力和才华走入好莱坞观众和评委的视线中，不是任何一种外国人眼中刻板印象的中国人。时至今日，仍没有任何一个华人演员能够超越，达到他曾有过的殊荣。90年代初，尊龙已然成为了华人闯荡好莱坞的最佳榜样。就当大家都期待着这位在好莱坞白手起家的巨星后续会如何发展的时候，尊龙却在思考着如何跳出圈子，找到更多的人生意义。他在采访中坦言，未来可能不会拍更多的电影，他渴望能够在不同的领域中探索。他清晰地认识到，好莱坞并没有给亚洲演员太多有意义的角色和机会，他对此也表示并不感兴趣，更称如果有机会的话，他将会回到中国拍一些电影。也就是从那时起，尊龙陆续开始接拍了几部国内的电影。第一部是在1991年上映的剧情电影《上海1920》，在片中饰演一位上海黑帮龙头。第二部则是在开拍之前主动辞演的《霸王别姬》。这部没能成功参演的电影和尊龙有着一段绕不开的往事。当时的尊龙正在为能出演《虞姬》而兴奋不已，制片人徐峰以及导演陈凯歌因为出于对角色的考量、预算问题而决定换掉尊龙，但又贪恋尊龙国际名声，并未及时相告。最后只是通过放大细枝末节的事情，宣扬尊龙耍大牌难以伺候。在资讯尚不发达的时代，电视访谈中的几句话便左右了众人对尊龙的印象。随着《霸王别姬》的成功，一时间媒体嘲讽尊龙因为一条狗而失去了绝世虞姬，但却没有人谈起尊龙为了能够出演虞姬，拒绝了好莱坞电影《情人》和一台百老汇舞台剧，外加一条法国广告，并且自降片酬30万美金，空出了整整半年的时间。直到多年后才有工作人员、当年的好友说出真相，但对于此事尊龙不愿多谈，只说大家没有缘分，对哥哥张国荣大加赞赏。对于此事，哥哥张国荣很早就已替尊龙解释，尊龙所提出的要求，以一个好莱坞国际级的影星而言，我个人的感觉绝不算是高要求。直到今天，这个耍大牌的谣言还在传播，更有甚者说他接拍《蝴蝶君》是《霸王别姬》落选之后的愤然之举。殊不知，《蝴蝶君》是鬼才导演大卫·柯南伯格多次说服尊龙接下的剧本，而这部电影的编剧正是尊龙多年前的艺术盟友黄哲伦，合作的演员更是激恋大佬铁叔杰瑞米·艾恩斯。大家会说尊龙这俊男脸一看就不像个女人，
但这其实是刻意安排。尊龙也曾向导演提出应该弱化自己面部的男性气息，被导演拒绝。导演说就要大家都看着男主是如何被自己的幻觉欺骗。果然如网友戏称的那般，这是大卫·柯南伯格动作上最不暴力，但在情感上最为暴力的戏。而保留男相，这意味着角色的所有女性特征都落在了声音细节和肢体的演绎上，表演的难度直线上升。In the West, hasn't it? I wouldn't say that. No, of course you wouldn't. After all, how can you objectively judge your own values? I think it's possible to achieve a little distance. Do you? Be a gentleman, will you, and light my cigarette?当年上映后因题材及市场原因没能激起太大的水花，但这绝对是一部在时移世易中经得起考验的经典作品，推荐大家去看看这部被忽略的好片。1995年尊龙在日本举办主题为日夜诗歌的个人演唱会，从筹备到上演花费了将近一年的时间，粉丝的热度也是空前热烈，东京13场演出的近万张门票不到一小时就全部售空，大阪七场门票在五分钟内就抢光。最重要的是，演唱会当中的舞蹈全部为尊龙本人编排与设计，将他在唱跳方面的才能做了一次淋漓尽致的展现。在1997年，尊龙再次发行了个人首张国语音乐专辑《音乐尊龙》。同年，尊龙获得第11届卡普里好莱坞国际电影节终身成就奖，签约成为劳力士手表代言人，成为劳力士手表的第一个华人广告代言人。之后的时间，尊龙便如他自己所言，不再将精力完全放在电影中，本就拍片不多的他更是减产到几乎一年只有一部，到2007年之后便再无作品。这期间接拍的作品大部分都反响平平，比较引起注意的是他回国接拍的电视剧《康熙微服私访记5》与喜剧电影《自娱自乐》。为了接拍且专心出演这两部作品，尊龙接连拒绝了好莱坞电影《异境回忆录》、《伯爵夫人》、 CNN 专访、杨澜专访、中国电影博物馆刘守应的邀请，又因为合作伙伴邓建国乱造谣言，声称尊龙在好莱坞过气、错失最爱陈冲等谣言，导致先生在国内的风评一降再降，甚至参加发布会都无人理睬。如此种种令关心先生的朋友和粉丝愤愤不已，但对此尊龙表示自己并不介意，名利走不进他的心里，只是希望在艺术方面导演与制片人能够给予足够的尊重。之后尊龙便一直隐居加拿大，也有过出山再拍电影的经历，但又因为各种原因没能成功合作。现在偶尔还能从媒体中看到先生的近况，虽已年近70，但岁月难掩美人风采，气质儒雅让粉丝大喊看不够，还要多点近况亮照。随着互联网兴起，大家从各种资料里了解到他的故事，感叹我们曾经拥有过这么一位无限接近于完美的艺术家演员，在他退隐十几年后依然凭借着喜爱将他一次又一次地推上热搜。而对于这一位曾经的华人之光、演艺界的哲学家皇帝来说，这一切还远远不够。作为演员，尊龙对艺术的要求极尽苛刻，演绎谁他就要成为谁。拍摄《蝴蝶君》时，他便一直以女装示人，即使是在片场，男主铁叔说自己一直都没有看过尊龙穿男装的样子，直到拍宋丽玲穿着西装走上法庭的那场戏才得以看到。那一刻他和电影中一样感到沮丧，但同时也为尊龙这样一个艺术家而感到震惊。他还要求自己完全不暴露在大众面前，希望观众只见角色而不见尊龙。于是我们可以看到他塑造的很多角色，有孤独悲哀的野人查理，有年轻狂妄的黑帮老大周乙，有懦弱无能的皇帝溥仪，有心怀秘密的东方明灵，还有勇敢蠢萌的米继红。我们在角色中看到不同的人生，唯独不见尊龙的身影。他甚至可以改变样貌、改变声线，只为带领观众进入角色和剧情，让你在回味剧情的时候才恍然大悟，原来刚刚那个角色也是尊龙。真正让我们喜爱这位艺术家的原因还在于，无论他曾有过怎样悲苦的际遇，他始终以温柔相对，在命运的沉浮中保持着纯真，不断修炼自己。罗曼·罗兰曾说，世界上有一种英雄主义，就是在看透了生活的本质之后依然爱他。儒学大师马伊福也说，已识乾坤大，犹怜草木青。我想这两句话便是对尊龙先生的最好概括。坎坷的童年一度让他憎恨对世界不宽容，
但是在看到年迈的养母时还是会落泪，进而选择赡养她到终老。在命运绝望的看不见任何光亮的时候，她努力的成为自己的光。在见识过最大的舞台，最壮阔的风景后，选择退出名利场。她庆幸自己没有变得贪心和虚荣，不想要更有钱和更有名。她说自己并没有遇见过什么糟糕的事情，感激命运已待她不薄。他将自己的一生都献给艺术，不着眼于自我人生的完整度，只希望能够在艺术界将自己的价值发挥到最大。他表示，目前他尚无资格拥有自己的孩子，但是全天下的孩子和艺术作品都可以交由他来照顾，给贫困的孩子建学校，给年轻的艺术家指点。正如叔本华所说，倘若一个人着眼于整体而非一己的命运，那他的行为就会更像是一个智者而非一个受难者。这样的智者谁又会说他惨呢？希望那些肆意渲染先生晚年悲苦的营销号们能明白，擦肩而过的角色和作品并不是为了渲染他职业生涯的遗憾，而是因为这些事情更加佐证了尊龙先生从始至终的初心。他渴望回到祖国，并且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而结局也不过是一生众多决定中的一次失算，不足为憾。我们更应该看到他曾经代表华人在世界级的舞台绚烂夺目，不管是在艺术还是人生感悟上，都成为了我们修炼道路上的最好榜样。没有任何东西可以真正的埋没他，包括命运，也包括时间本身。最后祝愿在大洋彼岸另一边的先生可以安度晚年，愿所经之地皆是繁华，所托之人都不辜负，所愿之事皆能圆满。感谢大家听我聊了这么多，这么帅的男神要一个赞不过分吧，还请转发给你身边喜欢尊龙的朋友们，你们的支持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大的鼓励。每周我们都会上传新的影片，请提前关注，不要错过哦，请一定记得点赞和关注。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拜拜。